风门穴主要功效：治疗伤风咳嗽、发热头痛。穴位定位：风门穴位于背部第二胸椎棘突下，旁开1.5寸。主治疾病：头痛、鼻塞、咳嗽、伤风。掌握以下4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1. 按摩方法：用大拇指按揉风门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能够治疗肩背疼痛。2. 艾灸方法：准备一个打火机、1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风门穴5至20分钟，每日1次，可改善头痛、鼻塞、咳嗽等症状。3. 拔罐方法：使用火罐、钳子、棉球、打火机，95%酒精、毛巾，用毛巾将穴位清洁干净。用钳子夹住棉球，蘸适量的酒精，用打火机点燃棉球，用棉球在罐内转1圈，以火罐拔取风门穴，留罐5至10分钟，隔天1次，可缓解肩背疼痛、伤风、头痛。4. 刮痧方法：准备刮痧板、经络油，在穴位上抹上经络油，用面刮法从中间向外侧刮拭风门穴3至5分钟，隔天1次，可治疗发热、伤风。操作完毕。